在地球的东方，秘境里的中国，山川巨脉之美，天地万物和谐，让人心存敬畏。复杂的地理环境，差异化的气候条件，孕育了生物的多样性，而自然馈赠的本草植物，从古到今，成了生物种群中被人们认知和探索的天宫神韵。格聂山地处沙鲁里山系的中段，深藏在四川西部的群山深处。格聂的幽深、冷峻和神秘，成了探险者心中的雪山圣境。丁真格娃家住在格聂山脚喇嘛亚乡下泽通村。在冬季没来之前，他和家人还在高山牧场忙碌。丁真格娃一家放牧的地方离格聂雪山不远，这片荒野丰厚的高山草甸是理想的天然牧场。格聂主峰海拔6204米，藏语名为岗波贡嘎，它是四川省的第三高峰。格聂之美一世而立，群峰竞秀，林草丰茂。在牧场，山峰与谷底落差较大，出一趟门路途遥远。为了节省时间，丁真格娃和弟弟骑上马，准备去寻找山里的珍稀本草。丁真格娃和弟弟的牧场离山下的村庄较远，往返一趟爬山越岭需要5个多小时，很少有山外的人涉足这方山域。起伏的大山淹没了岁月，却沉淀了世外秘境雄奇险峻的风骨。阿玛丘罗尼亚修丘提东波心修索亚拉丘提东波根丘松拉波哟
阿玛扎罗尼亚雄扎吉尼巴西雄丁真格娃和达娃来到一面山坡，他俩准备把这片灌木丛搜寻一遍。这片山岭处在格聂雪山主峰的东边，海拔接近4700米。由于海拔高，只有较矮的灌木丛植被，能让人看到生机。每一年的夏秋两季，丁真格娃和弟弟都会在牧场度过。野生本草成熟的季节，哥哥丁真格娃会经常抽空去大山深处寻找。日常生活中和大山打交道，勤劳的山里人想法很简单，碰不见想要的本草，还可以去更远的地方试一试。那个没说一个小时，哎呦呀，他当一天我就多跟他送一杯多个蓝色嘛。哎，他当你的疙瘩的，他妈他爬进去，哪里地去寻找你？地里那摸不着怎么弄？他问你送你顶着去当这里？他送你他干了去？但是他钱不去，啥公里接着寻找个的，共同找你们费嘛的。送你他地有就加些价格有，他地那有。地里摸不着什么爬进去，你慢慢找你了。地有，他送你顶着去。一人一人，摸不一人。他送你多少地什么有？他地家的。他一天我今天就在干的，干的。在远古时期，人类为了生存，依靠采集野生植物和狩猎动物为食。那时候，日逐奔货，见食则喜。历经数千年的风雨，从野蛮进入文明，古老的采集生活也为人类沉淀了丰厚的本草文化。格聂山域地形起伏较大，地貌类型复杂。第二天，丁真格娃和达娃起了个大早，徒步穿越原始森林，抵达一片山地高平坝。虽然山里秋意渐浓，这片坝子依然铺满了姹紫嫣红的野花，它们在风中摇曳，焕发出大地的勃勃生机，也给了丁真格娃和达娃带来了一线希望。哎，那金哥，哦，对了，就这。哦，那金哥，哦，咱谈的有的，咱全部有的了。有的是谈的，谈的毛不弄的。嗯。比早过了，谈的呢，许多呢，一个哈不着的，他割了的，他是谈的，我你过上我几日，马子才够送到哪里？听说的，咱解决了你了嘛的嘛，这用没了对呢，用对个的做了怎么样的？一样的就是过了。咋全部要啥的呢？咋也不要啥？哦，那个姐姐，那个，哪里过的？哎，兄弟俩找的这种野生本草植物，为兰科植物手掌参。或粗麦手掌参的块茎。粗麦手掌参主要分布于四川、云南、西藏等地，
生长于海拔2800米至4800米的羊坡灌木丛林、高山草地或陵园潮湿肥沃处。只要能遇见本草的影子，采药人不会放过难得的机会。他们知道，去到新的山坡，多半会连一颗本草的影子都摸不着。二，我那几个那草不能那几，我不拉你，那个草不行的，我拉你，我不拉不进去。二，哎，臭！我们你有的那里到那里没拿给这里了，那哪里给了，那哪里给了，那道路给了，这道路到那些你的钱不得下水钱不得，妈的，我的不给了那里的，他家给钱妈妈给的干的，不是到那你的道不得下水的，你过了要多多有给钱的，多多有，这没有有的，这个好了咋进去的，那咋你有个钱的，他说我的妈的下水钱不得，那钱的空下去的。你呀，你哪里去了？你到哪去了？我等啥不？等么着没人家？我等着嘛，人家去，着嘛，等着。哦，我等着。呀呀。丁真格娃和弟弟对这片山岗充满了信心。这里位于格聂群山的山路之阳，谷宽坡缓，在高原季风气候的滋润下，奇花异草。品种繁多，它们应季而生，争奇斗艳。而像手掌参这类珍稀本草植物，也在这些草花之间耀眼夺目。18世纪问世的藏药名著《精珠本草》记载说，手掌参，阴阳干湿之地皆生，根如野人掌。叶如宝剑轮，手掌参属单子叶植物，单子叶植物大约有60000个物种，这当中最大的科是兰科。这种植物种群有不少是入药的草本，它由古老的双子叶植物演化而来。可见其种群的繁衍历经了久远的时光和风雨。野生本草跨越千年，与特殊环境共生，采药人只有不辞劳苦，才能遇见秘境深处的本草。啊，八点钟，到就是，到，你忙什么？哎，你忙什么？反正都不是。哎，哎，哦，这多，这多人，多的。在转场的过程中，丁真格娃和弟弟来到了格聂雪山的西坡，这里海拔接近4800米。格聂山坐北朝南，主峰顶部终年积雪，群山之间分布大面积现代冰川。在这雄秀伟岸的山体附近，手掌参经年累月的轮回生长，令人称奇。哎，那个念经呢？哥，我们不来经了。我们第二不接着。念经了，念了。我们打的这是卡。念了，念了。哎呀，打的家嘛就不用过了，还能过了。那哪么个就行？那打人的日子，不日子。打人，打人的日子。
这一天，兄弟俩走了不少的山路，也找到了不少的手掌参。兄弟俩带上收获，朝近路回到山脚下的村庄。哎，金总！哦，你在家不，金总？我在家。哎，兄弟，你来了！哦，你来了！哦，上次我给你喊的河，你找到了不？找到了，找到了。你看，这个河有点好哦。你们哪里挖喽？这个是隔年冰川对面挖的，还是挖的时候有点辛苦。你把它洗了爪子呢？我们爸爸妈妈都在牧场上，我今天做个鸡汤，我带爸爸妈妈，你今天来了正好，我们做个一起吃吧。哎呀，谢谢谢谢，我今天有口福了，靠坐。谢谢牧场，不是在。手掌参，味甘性平，富含淀粉、蛋白质、糖、草钙酸、无机盐等。荆州本草记载说，手掌参功能主治壮阳、生津、利肺、滋补，治肾虚腰痛、肺虚咳喘、慢性肝炎。这些得之不易的手掌参，除了送朋友外，他俩准备做一锅乌鸡炖手掌参，尝尝这份药食兼用的美味。手掌参作为食材的处理，不同人家有不同的做法。当然，这种来自于山野的本草，如果自己用，在量的方面要适可而止，配伍其他药材，入药治病需遵医嘱。人们巧取本草，合理地利用本草。当我们的目光触及采药人的收获和微笑，当我们的目光掠过他们的劳动和汗水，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念想，像风骨奇伟的大山一样，一直敲打着我们的心灵。山的国家，远古时期不同阶段的造山运动，为自然万物造就了生境不同的山体。千峰万岭之间，茂密的森林、珍稀的动植物和古朴的山乡交织在一起，一幅和谐幽静的画卷扑面而来。邱长征家住在四川泸定县摩西镇山树坪村。
这位彝族汉子正在处理名为镐本的药材。一周前，他只身深入深山老林，找了不少这份难得的野生本草。阿子妈，哎，不读嘛写了。阿子妈很年轻，我这个不吃苦嘛。哎，你离不离呀？要干么苦是不？就是呢。杉树坪村依傍的这片大山，山高林茂，物种繁多，资源丰富的山野是人们心中的天然药库。邱林英是玉娇的堂姐，时值花季年龄的她正在他乡念大学。由于受新冠疫情影响，暑假延期了，他只好在家里补习功课。吴姐，哎，你们什么歌？我过得不蛮好呀。爸爸只看见我身上露过背啊。露过背啊？露过什么背啊？你过得家？我妈过得不少，你过得啥少？那有很少嘛？你很少，喊我们先去吃了。啊，不过出版呢，我们啥就没过，就是我二出的呢，才那个时了，对不对？嗯，也喊我们行动。时令抵达夏季，万物峥嵘，芳菲正浓。这里地处横断山脉，高山幽谷的气候条件，使山野密林苍翠欲滴，百草争奇斗艳。邱长征小时候就跟爷爷上山放牧和采药，山里的野生本草他认识不少。爸，我一口就不认识不多。我出去不少，我怕你不少。阿伯，什么说？趁着孩子们放假，老邱带上他俩巡山问药。或许他的心愿就是按长辈们的方法口传身教，让孩子走进大山学点课外的知识，养成吃苦耐劳的好习惯。阿萨，这个很多星期是个阿爸也没过去的，这个是不吃点个的哦。这个什么叶子是什么啊？这个不吃几苦水啊，妈妈给做一群不吃哎。老邱找到的这种树属落叶乔木，中国药典以黄柏为名收录。黄柏为芸香科植物黄皮树的干燥树皮，这种树种喜阳光，耐严寒，主要分布于四川、贵州、湖北、云南、江西等地。看上去其貌不扬，而其干燥树皮和果实均可入药。老祖宗们给他们可是不过气是老妈妈。黄柏外皮灰白，内里深黄，树高数丈，叶似无茱萸，亦如紫春，经冬不凋。老邱知道取树皮是一项技术活，他给孩子们示范上下两刀，侧面两刀，这样既不伤树的主干，还能完整地取下一块树皮。
李时珍在《本草纲目》中说，黄皮性寒而沉，生用则降实火，熟用则不伤胃。黄柏一般在夏秋两季采收，采药人一般只取小部分树皮，这样可以维持这种野生的树种能够继续生长。玉娇和姐姐按父亲取皮的方法，小心翼翼地摘取入药的树皮。我叫你嫂嫂，嫂喊我不准。娘，黄柏是一味配伍药，《神农本草经》记载说，黄柏名为披木，又名弹环，生山谷，具有清热燥湿、泻火除蒸、解毒疗疮的功效，但它苦寒伤胃，脾胃虚寒者忌用。阿三，哎，人家不是你不杀过你？俺们这老不过什么吃香菇拍的吃的，你什么吃的在吃啥的呢？还不是不五十四零多不吃苦的个。哦，俺你一点，俺你就是不拍的吃。我什么什么。野生本草是自然植物，每一种药材因其自然属性和药理的作用不同，从而有花、果、茎、叶、藤、根、皮等不同部位入药。不吃这个，俺妈俺奶奶没应了。你爸不吃菜是什么？不吃菜我吃，几不就几不是这不吃你就莫不要知道老些，你得一样。你不吃菜不就不就呀？有干么得一样？嗯，这不俺得劲的，不就就是，你们不吃一点。你们不吃菜不就不就呀？不就不就代表我吃的就我吃很多些，一直就胖多点。你儿子嘛，你这么吃，这个这么黑的，这要干么子都干么子的啊？昨天嘛，一百零几斤，吃三几斤出口。带上好奇心，姐妹俩跟着邱长征，背上收获的药材，开始下山回家。古人说：“诸药所生。”皆有境界，中国大地不同的地貌、不同的气候和时令，造就了千万本草，而丰富多样的本草，它们有各自不同的身世，有不一样的生长环境和习性，因地域的差异，人与本草相遇的故事似曾相似而又不尽相同。第二天，邱长征带上孩子再次进山。他们这次进山的路径不一样，这里山高路远。按采药人的常理，深入大山深处，遇见野生本草的概率就越高。所以你熬回去不会，做到时候你不熬，做直播直播。是哥哥是笨笨笨呀。说十七号一路给说起这不会的。邱长征说的春天，就是人们餐桌上津津乐道的香椿。香椿又名香椿芽、大红椿树，这是一种可以上餐桌的楝科楝属植物，它被称为树上青菜。香椿树的嫩芽可做成各种菜肴。香椿分布的地域较广，在海拔1500米到1800米的山林里，也可见其踪影。人们在餐桌上享用的，基本上是种植品种，而来自山野的野生香椿越来越少了。香椿营养丰富，富含蛋白质、胡萝卜素、
维生素 C 和 E 等，具有清热利湿、利尿解毒之功效。适当食之，有助于提高机体免疫力。就如果食住了嘛，晒黑吃了嘛，晒黑做啥活的？那几度晒黑？他啥活的不？一般吃够再多啊。我做最后觉么的，我做如果他晒得了，舒适了不冷啊。反正我意思，外头的新闻开始外头关掉，那尿裤子到了吧？尿裤子到，尿的裤子都高，是不给做兄弟了什么的？我如果我觉得抽抽筋。不是这个说是几度，所以几度做十二点了，老黑咋这么急？逼的了，我去九班啊，还不落这些往西了，咋来啊？春木实，而叶香可淡。古人的这句表达言简意赅，可见香椿在古代就成了人们口中的美味。大自然孕育了不同品种的道地药材，也孕育了山珍野味。从本草到药物，从药物到临床，这个过程看似很短，而这个时空之间却浓缩了千年时光。野生本草本来比较稀少，而且有些药草都深藏在人迹罕至的山野，虽然两天的收获并不多，但老邱的想法很朴素，先处理晒干，囤上一阵子，待有人要再出手。今天，山树坪村彝族人家要过一个传统节日——火把节。火把节是彝族、白族、纳西族等民族的传统节日，不同的民族过火把节的日子也不尽相同。趁天黑之前，玉娇和姐姐阿英准备做晚餐，他俩准备用采回来的香椿做一道好菜。哎呀，十五岁是人家来的最好，人家来的短的呀。哦，人家来的太粗多了呀。香椿是食疗本草，药用价值不菲。但为了吃得放心，必须先用滚水焯，这样可以去掉其含有的亚硝酸盐和硝酸盐。香椿为生发物，一般患有慢性疾病或者脾胃虚寒者尽量少吃。两姐妹虽然年龄不大，在日常生活中跟着父母，他们早就学会了厨房里的炒菜活。用滚水焯过之后，香椿依然散发出浓郁的香味儿。香椿炒鸡蛋、香椿炖鸡、凉拌香椿是人们常用的做法。你们看嘛，再说，也就自己的也是，也就一个点别吃噻。出生于大山，成长于大山，孩子们能歌善舞，他们的快乐，他们的舞姿，在这夜幕低垂的大山，铺开了一幅大山风情画。至年代的第三纪末和第四纪，受怒江断裂带和雅鲁藏布江断裂带的挤压、断裂与抬升，逐渐形成了雄奇险峻的高大山系。它就是念青唐古拉山脉。这里
地处西藏比如县，蜿蜒的江流，翱翔的雄鹰，是幽僻的怒江上游舒展着荒野里的那份神秘和遥远。比如县白嘎乡扎西龙村位于念青唐古拉山脉深处的纳若沟，每年的夏季沟内草场沧海碧波，而到了冬季雪野的荒凉是另一种美意。尼卢的家在纳若沟扎西龙村的一面山坡上，这里依山傍水，偏远幽静。你的钱打了，你的钱对打就直走，你干家子要紧，你那几套就进了打。纳若沟山高路远，人迹罕至，几户藏族人家散落在大山深处，宛如一幅水墨画，铺叙着恬静的诗意。你来看我嘞，那都是钱呢。洗的多少次？从谁家里去？谁家子嘞？你的哪里家里？家子里送的。那卡都不把记得。我去国家赔了。赔了没赔了？谁都。啊，谁都过，我把钱全部过上了也送。呀，韩国居民都买你不？咱家国家赔着。没钱。罗旦是尼卢的邻居。在同一片山域生活，多年间夜不闭户，几户人家相处得十分和睦。这片大山属高原亚寒或温带半湿润季风气候区，年平均温度2.9摄氏度。每年的十月到来年的四月是霜冻期。虽然正值凛冽的冬季，熟悉每一片草坡的山里人不怕严寒，结伴同行去探寻雪野荒野，去寻找他们心中的本草。这种简约而质朴的愿望让人目光清澈，回归生活的本真。哎，这样有消息吗？走啊，走啊，讲了走。那走呢？他走。俺大姐是谁的？从俺那里的。上你看我爸皮的他，从俺那里嘛，他来的，他这一宿，半个车不离的，开始这样嘛。哎，他这一宿。念青唐古拉山，远离世间的尘嚣。由于生态环境保存完好，一年四季这里都能见到野生动物的身影，而野生本草穿过春夏秋冬，也以不同的影子、不同的时令出现在人们的视线里。那虫儿也是动物，那咋光不干？虫儿出来都虫了。虫儿也是吃的，养活才人也吃的。罗旦他们找到的这种药材，藏语称其为戳麻，它就是中医本草文献中说的蕨麻。蕨麻多年生草本，是蔷薇科伪灵菜属的植物，它主要分布于四川、青海、甘肃、云南、西藏等地，生长于海拔1700米至4500米的山坡草地以及河岸等地。就是被虫不敢活动。这是蕨麻，以纺锤形、
椭圆形或不规则形块根入药，人们习惯地称它为人参果、延寿果、莲菜花。这味可以入药的山珍，其味甘性平，入脾胃二经。地面上的全草具有收效止血、止咳、利痰等功效，而其果实当食物食之，可以强身健体。只要保护好根和土壤，野生本草顺应时令会长出新植株，野性的生命还会等到重新开花结果的日子。由于前几天连续下小雪，大地上一片白茫茫的萧瑟之景还未褪去，这也给他们的奔劳添上了一丝困惑。因为见不着露出地面的枯草，他们无法找到更多的蕨麻。他前面有这个那都是通了我们的那你要红的红了吗红了吗前面有这就我连开着这边吗这马上那算你住进来。野生蕨麻并不多见，特别是在这极寒的风雪天气里，人们想遇见它就更难了。那若沟起伏的群山属于念青唐古拉山脉的山系，这片大山的主峰就是神奇的郭布扎西塔杰十三峰。新的一天，天气依然没有好转。罗旦他们决定到郭布扎西塔吉山峰附近去看看。在苍茫的荒野，独特的本草在人们心中是无比珍贵的。中文比雷行车门雷行车门找回来你要让他不能在你的人车门上来的上来上来。蕨麻是被子植物，而被子植物在植物分类学上是植物界中高等的类群，它起源于白垩纪中生代，可见人们辨识和利用的这种蕨麻植物，它运生于荒野由来已久。我看把这个带鱼住那再带点几十个。蕨麻六七月间开花时全草可入药，而冬季采挖的蕨麻果实也可入药，它富含胡萝卜素、维生素 B2、 脂质、锌、钙、磷、铁等微量元素。西藏常用中草药记载说，蕨麻健脾益胃、生津止渴、益气补血，治脾虚腹泻、病后贫血、营养不良。可以食用的本草是经过人类漫长的生活实践才得以实现其价值，而这种实践少不了历代采药人的荒野探秘，也少不了他们熬制本草食物的手法。回家之后，尼卢和罗旦准备炖一点蕨麻。在高海拔地区，藏族人家一般会将蕨麻这道野味制作成酸奶蕨麻、
酥油拌蕨麻。由于最近天气严寒，泥卤按它的方式用慢火炖，出来的风味或许不错。山里人生活简单而真实，他们生活的地方神山圣湖交织出一幅自然秘境的野性画卷。这片鲜为人知的山乡，自然馈赠的天然美食，生态系统完好的山川巨脉，令人心醉，更令人敬畏和向往。稍后继续。